黄石国家公园是美国第一座国家公园，它位于怀俄明州、蒙大拿州和爱德荷州的交界处，是世界上最具特色的国家公园之一。它因独特的地质奇观、丰富的野生动植物、地热资源和壮丽的自然景观而闻名于世。2023年9月，我们用6天的时间从湾区出发，坐飞机飞达盐湖城，租车自驾，再次对黄石国家公园及周边进行了一次美妙的深度游玩。我们再次被它的美景所震撼。我们希望我们的镜头能留下所有的美景和美好的回忆，并把它分享给大家，也希望大家随着我们的镜头来一起游玩。现在是9月8号的晚上5点多钟了，我们现在来到了我们今天游玩的最后一个景点——黑沙盆地。它位于上间歇泉盆地的西侧，饼干盆地的南面。它曾被命名为翡翠喷泉群，后因为出现了大量的火山黑曜石沙粒而被改称为黑沙盆地。You are here, like a sand basin.黑沙盆地，我们来了，把你的美丽展现给我们吧。这块围绕的地方叫做 Cliff Geyser 悬崖剑河泉，是绕着它的这块地方，大概就是前面这块泉吧。我们等一下拉近了看一看，喷得挺欢的。紧挨着这边的这个也不错，一个接一个沸腾的大锅，情景相连呐，随处可见。这边这个特别大，色彩也非常斑斓，非常漂亮。你看这个水中那个倒影的颜色，慢慢的移动，好漂亮哦。好，找到这个字，地泉。再看看远方，也很漂亮。这里有一个欢腾的，这个叫 Rainbow Pearl 彩虹石。这些地方千百年以后也可能就像大灵境一样的美丽了，不断的有这些颜色流出来。Sunset， 这个算比较大的湖了。 Sunset 日落湖，哎，我们现在正好快日落了，照相照相。发表一点感想，领导做点总结嘛，今天最后一个景点了。给你打个95分吧。 Sunset 湖漂亮，好好照一照。好狗啊。
这是翡翠池，原来这一块地方就是以它而命名的。现在马上就晚上了，打雷了，这个季节来很好，一个蚊子都没有。六七月份来的时候，晚上还有很多蚊子咬你啊。这边一个黄色的小泉也好漂亮的，再扫一下，夕阳，太阳已经快落山了。这边这个叫什么嘞？我看一下，不让你丢任何东西下去。这个是什么？看看。什么鱼？八爪蜘蛛，八个爪子了。它还赖这个高温和硫磺。我们的摄影师现在开始打雷了，可能要下雨了。只不过今天已经游完了，现在已经是晚上六点钟了。好大的雷声啊，在这个山体中穿梭啊。那个人扶住他的相机，怕有雨点滴在他上面。天是很漂亮的，虽然在打几个雷，点点雨滴下来了。马上要从夏天到达冬天了，早晚就是冬天。鱼无声处听惊雷呀、啊。看看你们是不是在雷雨之中蹦跶的更加欢呢？玩完了，天下雨了，回去的路上。这还是很好啊，小雨轻轻，外面的灰尘，明天继续天晴游玩。因为时间是好了，好一点，那个画面不能再等的红叶红。好，第一天的黄石游玩中完成了，西黄石，我们从这边出来了，再见，明天我们再来，拜拜。看，这是西黄石小镇，这里的油4.69。今天我们准备在黄石酒家吃晚饭。说是由野黄牛背绳吃，我们来看一看。上菜速度挺快的，给这一盘菜给个大特写，它是什么牦牛肉、背绳肉。这个背绳是什么味道？很嫩啊，炒的还可以。炒的还不错，很好吃。我们的菜上齐了，今天。一个烤鱼，重点是这个牦牛肉。这里第二盘麻婆豆腐、四季豆和鱼香肉丝，这三个是家常菜。好了，大家辛苦了，开吃。